就我姐梁子拳头，那可是太有来历。韩武侠，韩老爷子都知道吧？三拳放倒大力士康乃，两脚踢翻形意拳陈星汉。 哎，揍死他，对我姐梁子拳头，那可是赞不绝口啊！哎，操你姥姥！哎，起开！就我姐梁子拳头，我拜了韩老爷子为师，还打进了天津海河帮，老大袁先生的相堂，成为他的关门弟子。现在，海河帮的武当家。 人称身全无敌申元帅，哎，就是我真正师爷。所以说，拿大是为了让你们懂得规矩二字。这规矩是谁的规矩？海河帮的规矩，也是我的规矩。好，好。这钉子号。 你逗嘛呢？给我立稳了！再给我抖！哟哟哟，这是进了牢房还是进了庙会呀？这咋都练上了？耍杂技呢？好嘛，又来显人了。 不想惹麻烦，希望各位啊，高抬贵手。那你给我说说。 嘛规矩？走着。
规矩？就这规矩啊！大宝，干嘛呢？陈大帅是吧？怎么了？兄弟们血性，受不了这个。你们这儿还有别的规矩吗？别的规矩？进庙拜佛，随点相礼是正常事儿。你把你这双皮鞋跟我换了，我呢，就琢磨用别的规矩。瞧他这点出息啊，我还以为什么牛逼的帮派呢，原来是连鞋都穿不起的丐帮呀。见倒霉孩子，我看你是五行缺牙，信不信把你牙全撬下来。哎，好说。鞋在这儿，狗蛋，你来拿呀！你锁嘛呢呀？找揍！哎，给我！我操你姥姥啊！啊啊！你说啊，这规矩挺神的。你的，背后耍阴招怎么办？我千刀万剐啊，死无全尸！你抛我祖坟，快松手，松手！啊！老胡，得罪了这种货色，怕是不好收拾。管那么多的，睡觉。叉子太硬，这回可扎了嘴了。大哥，咋办啊？毁了老子一整年的经营，我饶不了他。咋打不过他呀？好了，跟了你这么多年，我都不知道帕子这么邪，真把我逼急了。我一个屁蹦死他。这就对了，咱打不过。可不代表别人打不过。所以，这货真像了，打的哪是我的脸呀？那分明就是吴大哥逼的定了。这小子呀，一进家门就骂你，你让他锁骂吗？在外边就是软蛋一条，那一进了家门，连这么点小耗子都能给你吓到等摊上去。可这小子呀，有点能耐。闹薛超的时候，他打断了应国勋部长的大腿，还是个小英雄呢。所以说这人不简单。可咱不能揍这个没头啊。他还说呀，他喊什么啊？我都不好意思说。表。我说，他还说呀，就那赤条条的娘们碰你呀，你那玩意儿，他都硬不起来呀。你老了，他还说，他总有一天让你吴大哥趴在他的胯下。我给点颜色看看，怎么不知道自己姓马叫马了啊？咱走着瞧。看看到底谁把谁的光。都查清楚了，这个陈征啊，狐假虎威的，根本就不是海河帮的人。不过海河帮的四当家和师爷前年在英租界贩卖烟土，被英国巡捕啊逮了个正着。当时禁烟令刚刚颁布，英租界杀鸡儆猴，传说袁文慧花了3000大洋都没能把人给捞出来。另外，
据说现在有好几个金门高手也关在这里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咱们进来不是打架的。再说，这钉子号是个三不管，清静，能关在这里边是咱们的福分。话这么说没错，可是我可听老李人说了，这个钉子号啊，可是千金都买不进来的。朱元龙他会有这么好心？依我看，这好心的可不见得是他朱元龙。火真小。你是？吴刚。死在这号太没面了。走，我给你找个地儿去啊。无冤无仇的，不至于吧？你叫我把你夸死了，你咋没这么胆小呢？上！老规矩，擒贼先擒王。动手！这几个小子可不简单呢，前尼玛是练过呀。让开！监狱条例，凡寻衅生事者，暂时杀为官。这当着打牛玩呢，被这边打了30下，老子的下半场算是有交代了。任何时候啊，都不能丢了这样军人的尊严。毛头小子真有点意思。这尼玛啊，刚进来就给我招事。老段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啊赶紧的准备棺材给他收拾。哎，得了，一人30杀尾棍差不多行了。哎，您了放心，这往后咱是二小喘大罐，规规矩矩，行吗？啊，受累，您了，受累啊！哎呀，我告诉你啊，这次幸亏是吴刚，这万一要是惹了其他几个头子，哎呀，这后果不堪设想。你说嘛？师爷、四当家？鬼面师爷李如密，四当家岳无忌啊！哎呀，个婊子！这可都是海河帮贼难惹的头子，浑身都是刺儿，扎手啊！扎手啊！那您了？哎呀，但愿这件事儿啊，到此就可以收场。Woo!
是呀，四当家，您二位找我有个事儿。听说你今天输给了四个毛头小子，是他们跟我耍心眼子。哼，他跟你耍心眼子，你不会吗？成王败寇是这里铁打的规矩，你今天不但丢了自己的面子，还丢了海河帮的面子。看来你没有待在这里的必要了。爹，爹饶命，爹饶命。先松松手，爷，是不是都看上眼来了？珍宝难求啊！哼，七爷今天开恩，饶你小子一命。可是这冤有头债有主啊，谁把你害成这样，心里有数吧？宝贝儿，把这事儿给吉爷办漂亮，懂吗？吴大哥，这是四爷的意思啊？这个是不是有点太……怎么着，不想干啊？既然是吉爷的意思，我抢着干还来不及呢。那就好，三天之内，吉爷想看到他带来霍天晓的手上。放心吧，那我走了，吴大哥。兄弟，这别的人吃的都是稀饭窝头，到咱们这儿就成了这个了，这不合适吧？不满意啊？外边的工人为了你都罢了工，大伙都没有吃饭，你在这儿又还是大吃大喝，对得起他们吗？哎，怎么说话的？对呀，怎么说话的？兄弟，你是打饭的。我不为难你，这是谁的意思？咋了？想寻仇？我就是替兄弟们讨个说法。报告，有人闹事！都闪开，闪开！
我会找个官照顾他。完了，，走。兄弟，谢了。风声指点江山潇洒的你，听心中风起云涌潮起潮落变化的曲，总是前程似锦风光无限，繁华落地随水流去。看多少翻来覆去恩怨情仇执迷的剧，梦多少春花秋月人去镂空刻骨的心，难得云淡风光朗朗乾坤，千峰音乐只待远去远去。半生回忆到老，热热闹闹纷纷扰扰天地无限好，一颗清风含笑半杯人间烦恼，熙熙攘攘潇潇洒洒